啊，你若比行政会议转述假借的必表象，这潜意识、这行为，所以当它被借用之后，所以说一个字它不能单一解释，你要多重解释。但你多重解释的话，咱你讲这个字来讲，这个囡仔生出来第三嘛，以四肢健全，还是四肢不全？啊，你不转的情形下，你要安怎配合后来的演变？哦，比如讲他到曾义之啊，海来个利用啊，哦，他还是会改变，但是你怎么改变，就不会恢复跟原来天生的一样。就是讲你这个作用先做摆，起美容了，比较水嘛，当然买较好嘛，但毕竟伊是美容，啊美容的甲本来的差别在倒？所以讲，你安怎美容吼，水拢暂时的啦，因为时间一个到，人在老化、在退化的时候，伊的变变比一般人较紧。啊，咱恁甲转来讲回来，人的本质啊，人的本质就是安怎？啊，我少年的时候会当水就尽量水啊，尽量水啊，食老才发生。人吼，甲一家子60年听头，就咧成长啊。哦，虽然人生这到这样开始了，一甲子你让你撞完就叫善终了。哦，啊，当然无搞啦，大家己生命标准。啊，你有的人讲，啊，我当然即摆咱的人，迄个算讲，因为医学科技发达，当延长寿命嘛。即摆有的人比较少咧。但咱若讲较早农业社会吼，40、50岁已经老态龙钟啊，啊，总到60岁一定袂歹啊。啊，所以讲。每一个人的认定不一样，就讲我的关节60岁前，我会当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啊！只要我人生快乐水，安尼就好，其他食咯啊！我所以讲，你看这个花，这个花本来就是花啊，对啊，本来就是花，所以也原来就是花，所以咱咧讲，当3个文字结合之后。比如讲3个文字结合之后，如果伊的第一个姓，伊的姓那是属于植物性的姓，比如讲姓李、姓瓜，啊姓李，类似这种植物性的文字，这个华的袂当去后了。为什么？植物性的姓，这个华一定要去第2，或者花开花落嘛，是不是？这是树啊，所以讲我爱开花结果，你袂当树啊，结果才开花。如果你把这个花放到第3个字形，最后开花是花谢了，绝对不是结果。花开要开头前，啊，你若唔是植物性的姓氏，用伫遮，就较无遐差。就那个植物性的姓氏，你若肯定上尾仔字，会结果较歹。你若唔是，比如讲姓食的，这个花肯定后壁，当然看伊中是安怎看啦。如果不是相关性理解起来，伊唔是植物，它就不会有4季的影响。没有4季的影响，就不会有所谓的本质的结果。咱得看像，就是讲你被假借变什么？比如讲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这个华的不是花啊嘛，所以讲咱来看伊倒起来本质是啥？所以伊本质是要阁是花，就是讲我的姓是树啊，这边一定是看花。啊，若毋是，伊就会当唔免看。但是佫有种情形哦，我生伊遮教，我第2字佫来用植物的字，哦，比如讲花人的用。有钱啊，对啊，这是我树仔字，共款，你后壁要倒红嘛对。所以讲，字内底只要无植物性，拢较不要紧。
咱即摆看到字吼，有一个重点就是讲，先看字正贴，莫先贴才看字，一定爱先看字，即字是到底啥？先看字正贴，啊，过来先看本质，就是讲象形嘛。一定先由这个先拆，哦，象形，然后才形声嘛，形声，然后会意，然后才被转注到哪边去，或者被假接到哪边去，加拢是形为。这些正是给打本质，所以本质就是意思、想法、对想法。啊，这是形为，然后咱用相，这是相嘛，相由心生嘛，但是你的行为也会改变你的想法，因为伊是阴阳。阴阳同体，所以讲，你会因为你的想法来改变你的行为，嘛会因为环境影响你的行为来影响你的想法。所以讲，如果我们用医学来讲哦，远端影响末端，远端会影响末端，但是末端也会影响远端。我解释一个足简单的，你若肝病。脏的关系嘛，肝是脏的关系嘛，某种有肝病会引起安怎？经络会痛，并毋是你去弄着在痛，是因为肝有问题，影响经络在痛，会因为你的脾脏伤实伤重，肌肉在痛，毋是你的肌肉去弄着。过来，你的末端就是讲，譬如讲。你的第一腰椎错缝挤压，长时间，当然短时间一定是单纯的神经压迫，但你长时间之后，因为它挤压会产生神经感传不良，营养送达不良，它后就引起脾胃的不适。并不是你食太饱到脾胃不适，是因为椎体被挤压。哦，所以讲远端可以影响末端，末端可以影响远端。你的想法会影响行为，行为也会改变你的想法。所以讲，看到字啊，咱袂当单一去看，因为咱即摆人较粗汉，所以讲你上简单的，就是行为就好啊，拢看。咱即摆咧讲行为，啊，今仔日咱要讲的可能会有一点点，咱进前拢无讲到天干吼，啊，我为什么为今仔日这个较适合讲天干？